是可乐的朋友。小精灵都是可乐的好朋友啊。小精灵不也是可乐的朋友？啊！救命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探测器。可乐，我让人怎么站屁股上了？我年轻的时候当面受过伤，我身体里头现在还有一根铁钉。铁钉，大家都救我！机器狗快投降吧！快向小精灵和可乐道歉！小精灵什么事儿啊？小小哎呀呀呢？哎呀，哎呀呀，去当可凡的表妹了，笑一笑再工作。那算了，不等他们了，我给你介绍一个新朋友。啊，可乐，把小精灵的秘密告诉别人了？不是别人，我说的朋友是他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。嘿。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机器狗，我从小区垃圾箱旁边捡到的，不错吧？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。机器狗会说话呀？嗯，机器狗好。这是小精灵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。嗯，机器狗很友好，小精灵喜欢机器狗，应该找点礼物送给机器狗。什么礼物？也不知道什么礼物，但是可以先找点好吃的。对，你提醒了我，等着。机器狗是可乐的好朋友，小精灵又是机器狗的好朋友，现在大家都是好朋友啦。嗯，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为什么？小精灵都是可乐的好朋友啊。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机器狗，不可以这么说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机器狗要干什么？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可乐，救命啊！太棒了！不知道一定是在睡觉，不知道没有睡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那我等会儿吧。哎，这笑一笑，给了我这么一个装置，也不告诉我怎么用，还这么多钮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！你怎么也来了？哎呀呀，现在是可凡的表妹，表妹当然要跟着表哥。哎呀呀，真棒！哎，你以为这是哪儿？这是学校，多危险啊！回家！哎呀呀，听见可凡说了，这儿没有人。嘿，你还跟踪我了？丫丫没有跟踪可凡，丫丫是喜欢洋洋。别说了，真是下不为例啊！先说好啊，这回我叫他来呢，那可都是谈正事儿，你可别再老缠着他了，你就坐在这儿吧，不许动啊！好，丫丫坐在这儿，千万不许动啊！嗯，来吧来吧来！洋洋，洋洋你来啦！哎，洋洋，洋洋今天穿的衣服怎么了？哎呀洋洋，你别听他瞎说，你嗯。 哎，洋洋，坐。人员名单拟好了吗？啊，名单好了，拟好了。嗯，你还行吗？哎，洋洋，怎么了？有没有哎呀呀的名？哎呀，没有你。咦，嗯。行吗，洋洋？哎呀！又怎么了你？洋洋的发卡太好看了，能不能给哎呀呀戴戴？啊，这。 这是我的吉祥服，为什么是吉祥服？因为是奶奶留给我的礼物。那能不能借 A I I 带两天？你怎么能借呢？你不都有一个大衣柜的发卡了吗？一个大衣柜也没有那个。A I I 就带两天，保证不能换。我这，啊行，那你还得保证立刻马上的消失在这个房间，好吗 ？A I 保证。嗯。洋洋，那你看这个，你能不能就借给他带两天？就两天。嗯嗯。 那好吧，谢谢洋洋，谢谢洋洋，给你，是，嗯，柯老师，啊，柯老师好，你们好，干嘛呢？这位同学是，哎呀呀，哎呀呀，什么呀？柯老师，她呢是我的表妹，哦，她就叫哎呀呀。 哎呀呀，表妹！好，你们继续，我过来拿一下我的三角板。哦，您拿吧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哦，这个呀，这个是我的科学课的作业，期末考试就考它了。作业？嗯，这是你做的？啊，是我做的，我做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金属探测器。金属探测器？怎么探？给我看看。啊，给您看看，可以啊，好啊，这个怎么？ 这三个钮是哪？啊，就是它了！哎，讲台也能吸住，我还得练习如何控制它。柯老师怎么真屁股上了？我年轻的时候当面受过伤，我身体里头现在还有一根铁钉，铁钉，我得把它拔掉。帮忙，帮忙！一，喂！ 干嘛呢？帮忙啊！快！哎！哎，我知道，好吃的来了。哎，不知道，你干嘛躲在笔筒后面？可乐，机器狗袭击小精灵。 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机器狗眼睛会发光，可乐不能成为机器狗的好朋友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。不知道，你看看，人家机器狗把你当朋友，可你却可乐就是不能成为机器狗的好朋友。为什么？我看你是看我有了新朋友嫉妒吧。 可乐，这机器狗的，怎么了？这是？可乐，机器狗眼睛会发激光，打烂了笔筒。怎么会呢？机器狗这么咬，肯定不像你说的那样。我怎么了？哎呀！可乐，机器狗袭击不知道，打烂了字典。啊！不知道，你说是机器狗打烂了字典，你有什么证据吗？机器狗的眼睛会发光。机器狗的眼睛本来就会发光，就是机器狗干的。不知道，耍赖可是不管用的。我看是你做了坏事，诬赖机器狗。可乐，这是在诬陷不知道。 不知道伤心了，不知道秒睡。你好，我是你的好朋友。就要开始了，你快点啊！洋洋，我接来了，接来了。发卡呢？我一会儿上台要带发卡。嗯。哎呀，发卡呢？发卡丢了。啊！洋洋别生气，哎呀呀，给洋洋好多发卡。可是那个发卡对我来说很重要。 不就是一个发卡吗？哎呀呀，今天是来看彩排的，洋洋应该先带哎呀呀去看彩排。你太自私了啊！什么是自私啊？那是我奶奶留给我的纪念，唯一的。哎，洋洋，你别走啊！ 呼唤小精灵，不知道的。不知道，最近心情不太好，总在睡觉。心情不好的应该是我吧？你看看他给我弄的，你看看一下。可乐为什么觉得这些事不知道干的？除了他还能有谁？他就是为了不让我和机器狗成为好朋友，他嫉妒心还真强。哼！哎、可乐误会不知道了。 笑一笑，发现这些全都是机器狗干的。机器狗？不可能！嫉妒心强的是机器狗。笑笑发现啊，只要是可乐喜欢什么，机器狗就破坏什么。啊！真的？可乐不相信。笑笑证明给可乐看。 不信任，不知道，很伤心。不知道，如果我误会了你，自然会向你道歉的。你好，我是你的朋友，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。哎呦，要说朋友啊，可乐最好的朋友那是小熊。 机器狗才是可乐的最好的朋友。小熊是，因为可乐每天晚上抱着都是小熊睡觉，从来没有抱过机器狗。可乐应该抱着机器狗。可惜可乐每天晚上抱的都是小熊，不是机器狗。哦，你打得过我？ 快来！不知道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熊不仅是可乐的朋友。太可怕了！太可怕了！ 怎么会这样？不知道在做梦，一定在做梦，不知道秒睡。哎，不知道，不知道真的不能睡呀，不知道。哎呀，你确定是把头巾扔到这儿了？应该是这个垃圾桶。啊！ 好好的头巾，你说你干嘛给扔了呀？刮大风，上面落了好多叶子和土。你确定头巾和发卡放在一起了吗？哎呀呀，不确定，是可凡让哎呀想什么时候碰过头，哎呀记得只有摘头巾的时候碰头。算了，那赶紧的吧。赶紧干嘛？翻垃圾桶啊！哎呀。 可能翻垃圾桶啊！因为是你弄丢人家洋洋的发卡的呀。那哎呀呀也没有翻垃圾的衣服呀。不是你这是自私的主人。可凡是洋洋的朋友，那哎呀呀也是。 想到穿什么了？ Macuca.我们撸了，呼噜呼噜呼噜呼。哎呀，真棒！妈妈噜啦，呼噜呼噜呼噜。可乐，看见机器狗了吗？嘘。笑一笑的，呀！哎呀，我笑一笑，我笑笑，他不知道的。哦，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故事是可乐的朋友。太可怕了！不知道，一定是在做梦，不知道秒睡。哎，哎呀，是不是老师那里的？笑一笑，掩护可乐。可乐去偷机器狗的电池。电池？我怎么没想到？开始。啊！伟大的国王，小精灵为可乐而战。哎呦！机器狗没有电池啊？难道是外星狗？啊！洋洋，洋洋，哎，你们这是怎么了？你们找着发卡了，在哪儿找到的？当然是垃圾堆。你看，你去翻垃圾堆了？嗯，确切的说，我们还钻了垃圾桶，就为了找发卡。嗯，我们不光找到了发卡，我们还找到了2个易拉罐、8个啤酒瓶子盖，还有一个卡在螃蟹壳里的沙丁鱼罐头。哎呀呀，在垃圾桶里待了2个白日梦那么长时间，哎呀呀，不能成为洋洋的朋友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哎呀呀真的很脏，哎呀呀回家洗澡，哎呀呀觉得鞋里面有东西在动，哎呀呀谢谢你，哎洋洋，哎呀呀真的很臭，没关系，谢谢你。小心小心！你觉得笑一笑能行吗？不知道啊。哎，机器狗快投降吧！快向小精灵和可乐道歉。机器狗是可乐的朋友，小精灵不许是可乐的朋友。嗯。到底是什么地方出了问题？伟大的国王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啊！机器狗太厉害了，不知道确实是在做梦，不知道没有睡。不知道，你现在不能睡呀、啊！自爆！哥！哦！哎，哥！哥！怎么了？没事吧？ 这狗好像坏了。可乐打败了外星生物，可乐拯救了小精灵。我打败了外星生物。嗯，机器狗来了。嗯，机器狗，机器狗。嗯。这样好吗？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！外星生物必须扔掉。